哎你，耽误脚落地了，割我脚了。好了，儿子，咱不生气，咱不生气啊。好了，哎，你敢削我你？我打你！行，不是你踩我们脚，你还有理了？轮胎给我上油。走！你别跑！我站住！行了，你给我回来！远了！你给我回来！行了！站住！别，这也不着急，给我拿过来去。三天了。